球霸掌在游览车上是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。无敌海景头一排一片死寂着，我不认识你。今天我要唱歌跟唱歌还不一样，怎么不一样？你都不知道不要问哈，只要在台湾啊，甭管车走到哪儿，我就能唱哪儿的主题曲。这话说的都悬了，台湾各地还有主题曲呀？哎。台湾呢是华语流行音乐中心啊，多少的音乐家表演者用他们的音乐啊，刻画了台湾每一个角落。我们现在从台北出发，台北有什么主题曲？台北的天空有我年轻的笑容。王芷蕾唱的台北的天空是不是主题曲？非常有代表性。那就对了。那台北的邻居新北市，为了生活流浪到淡水。我问的是新北，你唱的是淡水。淡水自古以来就是新北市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。这话听着有点悬的人啊。那往北走，基隆。今夜又是风雨微微，异乡的都市。老歌《港都雅物》。哎，对了，《港都夜雨》里面的港都说的就是基隆。哎，这么说，我想到另外一个港都。哪里？高雄。高雄啊。夜色茫茫，星月无光，只有阿三。这是高雄市主题曲啊。高雄市长主题曲。问你高雄市，没问市长。哦，高雄市是吧？哎，等一下。高雄市啊啊！每到夏天，我要去海边。去海边。很棒，很棒！我没有算到这一步。大家既然这么有默契，那就一起来哈，准备啊！好。每到夏天，我要去海边。去海边。海边有个漂亮高雄妹。高雄妹。不知打电话，不常见面，我好想念。不知他会在哪个海边。说真的啊，你到底花了多少钱买这么多观众来捧场？那是个人魅力吸引，没有办法。还有一个城市也有港口，哪里啊？台中。台中啊。祖辈祖坟排遗。哎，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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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唱别唱别唱别唱。这首歌我知道啊，球霸掌跟台中没有什么关系。什么没关系呢？本来没关系，台中名产啊。啊，全台湾最有名的霸掌就在台中啊。没听说过，你到台中打听一下。啊，无敌海景头一排，台中港严家肉粽。我不认识你。唐若远干什么？我不认识你。那边的不要交头接耳的，不知道不要问啊。